告。主，我们在天上的阿爸父神，天哪，把上帝来点感谢你，在亚埃所在这个地方来设立，你用你儿子宝血来设立的这样子的一个教会，用你的宝血来买赎的一个教会，我们感谢你，主啊，谢谢你。在这里，教会是受封的灯塔，是受封的光，要把你的爱，要把你的福气，天上的福气，还有你自己的生命，要赏赐给受封的百姓。我们用这样的歌来称颂你，因为你是所有一切福气的源头。求你大大的来赐福受封这个地方，是吧？我们知道在这里有非常美好的见证，有艺术下乡的见证，有传承的见证，主啊，求你大大的来降临在这个地方，来翻转这个地方，让这个地方充满了福气，让所有在这里客居在这里的，还有在这里真正的客家人都能够来蒙福，能够同蒙天恩。我们感谢你这样祷告，奉靠耶稣的名，阿门。